您现在收看的是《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呢，是由公视新闻议题中心 PNN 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我们联合直播的网络视讯视频的节目。我们希望透过人物的专访，让大家去了解在一些争议性事件背后的更重要一些，在制度上面，在结构的问题，让我们在看到一些社会议题、社会抗议的时候，不是只有看到那个热闹，而要看到门道，在背后更多值得我们去关注的一些现象、关注的一些问题。那其实在我们的节目当中也谈到非常多次有关于高校高等教育的一些问题，特别是其中这个大学退场造成的一些现象。那之前在我们节目里面也谈过了永达技术学院、高峰技术学院的一些问题。那之前公库也做了消失的永达师生的这个专题的报道哦。那我们也无非是希望，当我们大家在看到这个事件的时候，不是只有看到好像这些老师努不努力、学生程度如何，而是要看背后的一个制度的问题。当然，很多人会把这个问题归咎于少子化以及广设大学的结果。当然，这个是原因之一，但是一个更重要是背后制度上面，以及真的假设是一个大学必须要退场的话，那这个退场的历程是什么？退场是不是着重在公共的精神？退场的过程当中，老师的权益、学生的权益应该要怎么办？那其实在前一阵子，不只是刚谈到的几个学校，还包括亚太创意技术学院也面临到类似的问题哦。他们把这个所谓的资产转给这个宜盛保全公司。那前几天这个亚太技术学院的老师们其实跟学生还有高教工会也出来抗议，所以今天在节目当中要跟大家邀请到的是亚太创意技术学院的资深老师黄慧芝黄老师。黄老师你好。各位观众们好。黄老师，我想先请教你第一个问题，就是你们前一阵子其实也不是第一次出来抗议了，就是第四度。今天我们录影的下午还会在教育部前面去开这个记者会嘛，也会再去跟资方跟教育部去进行协商。对，那你们在最近的这个诉求是什么？为什么你们要出来抗争？就是对很多人来讲，大学老师抗争虽然频率越来越高，可是其实它还是一个很罕见的事情。我首先要说，我们亚太创意技术学院比较特别，我们不是一般的私校，我们是教育部委派的公益董事经营的学校。当我们一直自属于我们是公办民营的学校，虽然是私校的收费，可是经过这十几年来的公益董事的把我们的协助跟管理之下，我们努力的走过来，也稍微在对抗少子化稍微转型有点露出曙光的同时，然后我们学校却面临突然被一个自称要办学的董事会来整个做瞬间的校产经营的一个转移。所以那转移的过程中，自称要公益办学的教育部跟财团之间，给老师生的允诺跟民众的允诺，那我们在一年多的时间下来，发现越来越不对劲。怎么教育部说的跟财团要公益办学的形态完全是背道而驰。那我们发现原来有可能，我们真的就是在这整个过程中，学校真的是遭到掠食。所谓遭到掠食，是为什么我们说要转型，说要把亚太带到更好的方向，却是把学生都逼走。把科系都停招。然后没要转型，可是也没有成功新设任何系科。没有新增任何科系来做转型来因应。然后试图就是目前看到的结果就是把学校给绊倒。那学生的权益已经因为我们将近一年的时间，有700位的学生被逼迫转学休学。大概有80位的老师然后也被逼退。那学生跟老师的权益受损之外，我们校产16亿，市值16亿的校产，这属于公共财的校产，接下来会被如何处置？
这是我们老师跟学生权益受损之余，我们看到这个比较，我觉得比较可怕的一面，我们是一直要把这件事情透过一些管道，把它让全国的民众大家来一起关心这件事。我想亚太的问题不会是一个单纯你们学校的问题，事实上在台湾有很多类似的这个情况，它可能会发生，当然它和一些模式不同哦。刚刚有特别谈到你们其实是原来是公益董事，事实上你们更早之前是亲民公专，是，那可不可以先告诉我们从亲民公专然后为什么会转到亚太技术学院，然后那个公益董事进入到学校的状况是什么呢？就是亚太创新技术学院前身是亲民工商专科学校，是五专三专的学校。那这所学校创校大概将近30年的时间，29年。那因为早期是前任私校董事会他们涉及一些不法，然后被判刑，然后整个解散董事会，然后由教育部来委派公益社会公正人士来进入来做公益事的管理。那 这群公益董事大概15位的董事，他们是以公益办学形态，就是他们不捐资，他们是从旁辅导学校的管理的层面，就是给一些建议啊，看有什么就是事项的协助，他们没有投入资金，但是由专业的团队来这个管理。对，他们也临聘校长，然后当然学校还是以校长为主嘛，对，然后就这样子让学校老师，学校的老师就是这样子，就是一起在公益董事的带领下，他们并没有捐资，我们师生是自给自足。所以亚太自从公益董事接手之后，这所学校它不是来自背后的捐资心血，它是这所学校能够经营，再继续经营这15年来，是透过教育部的奖补助款，然后各部门的计划案的经费，可以采购一些学生的专业课程的设备，然后也一边也是来自学生的收费的收益，是这样自给自足努力走过这15年。这15年来，亚太的老师当然学生也有努力，因为我们学生也要表现得很好才能够获得奖补助款，我们还帮学校还清了过去那一个出事董事的负债，还清了10亿。负债即将还清，大概剩下1000多万的时候，这个时候就是当然少子化有关系，当然人数也是有就比较低落，比较少一点了。 对，就在就是即将就是已经要成谷底翻身的时候，已经没有负债了嘛，那我们又转型，已经稍微转了，有一些科系是台湾独有特色的科系，那就在这时候，就是公益董事他们就，我觉得公益董事可能也是，就是他们当然期望有更大更背后有一些财团能够来有一些资金的益助，让亚太带到更好的方向，我们猜是这样啦。可是没想到就是公益董事引进了一胜保全之后，然后教育部所说的跟公益董事跟校方给师生的传递的观念，就是说要把学校带到更好的方向，可是没想到当时你们有任何的期待吗？或者是不会觉得为什么是公益董事在这种经营的状况底下，事实上你刚刚谈到他不是甚至可以谷底翻身，甚至还了之前的债，那为什么公益董事就突然间要去做这种所谓的转换？我刚才说就是因为公益董事他没有捐资心血，毕竟办学是需要就是资金来周转的，比如学生的助学贷款，学生助学贷款他没有缴学费进来，他需要一段时间教育部才会拨款下来，那这一段时间是需要资金的来一个周转。那公益董事其实不是富爸爸，一些私校背后有一些财团在 support， 那可能是富爸爸。公益董事我们亚太这10几年来没有富爸爸，都是靠师生自己努力，所以我们以为公益董事他们是希望把亚太带到更好方向，帮我们找了一个富爸爸进来， okay， 真正有心要办学。所以是有一些期待的嘛。我们其实对一胜要进来的时候，其实师生是非常兴奋，非常，因为十几年来真的是过得很辛苦。其实真的很辛苦，虽然很努力，然后也维持了一定的规模，但是还是很辛苦。那我们这十几年来还清了负债，然后我们将近有老师将近有10年的时间没有领年终奖金，然后我们的研究费长期
就是打了三折，整体的薪资大概六折的情况下，我们是跟着学校这样子一步一脚印这样子努力过来。是你们自愿的吗？当时我们的确是看到，因为我们没有财团挹注资金，学校要持续的 往下走。嗯，我们你看，我们这么多年来没有听到亚太老师有任何针对薪资打折有任何的大声的抗议。嗯，就是你们很愿意去共体时间。对，我们可以说有一部分老师是愿意先走过这一段谷底的时候。那当然校方有允诺我们是说未来就是转型之后当然就是能够恢复逐渐的逐年的调整，像研究费打两折，然后公益董事在离开之前他又再帮我们往回调成三折。那像宜盛保全他要进来时，他跟教育部说他允诺教育部跟允诺公益董事，他看到亚太的师生都在这么艰困的环境下，他说他要进来之后他就是要马上恢复人事费。有吗？没有持续的被迫打折。哦，是，所以一开始的时候你们期待说哇有一个富爸爸来了，然后我们的薪水可以往上一点，那至少我们虽然过去没有领全薪，可是我们还是某种程度是甘愿的，因为我们为了学校为了学生希望这个学校能够持续的走下去。但是一个富爸爸来了跟你们说我要把薪水往上调，其实都没有。是，这个反而不是，这个除了是董事会他在会议公开上就是有跟师生说之外，其实事实上他是有这样子，就是公益董事跟财团有带着这个入主的条件跟教育部有做这样子的开会协调的允诺。所以教育部某种程度也是挂保证嘛。对，甚至我们还有公文是教育部，就是宜盛保全进来学校之后他没有，他说他要优先处理学生的生活上的生活面的提升生活面的，比如宿舍公车餐厅这种生活基本面的他要做调整，他跳票没有，老师的薪资教职员的薪资也没有恢复。教育部还发文来给学校说你不是说要持续兼职吗？要恢复学生老师的一个条件也都持续跳票中。所以很失望吧。很失望。假设公益，假设宜盛保全他是真正是有心，我们看得到他是真的是有心要付出，然后他真的是在做学生的招生，投入在学生的，把他现有的资金投入在师生学生的身上的话，我们可能会觉得说他很努力。可是我们现在看到的他是完全是不是要办学。我觉得这是一个很特别的例子，特别是你刚刚谈到有经过了公益董事的这个阶段，那事实上也说明了一件事情，他不竟然说一定要财团进驻他才能够把一个学校办好，如果当我们好好的办学一样是可以吸收到学生，我们可以一样到领到这个教育部的补助款，当然他会相当辛苦，那可是在辛苦过程当中期待的一个富爸爸进来之后其实并没有。那我想要等一下我们先休息一下，我们待会再请教你一个问题，就是说好，那没有给钱就算，那也许就是平盘嘛，也许跟过去是一样。那他做了什么事情让你们这么的生气还必须要出来抗议？那没有给钱，那学生有因此而这个增加吗？或者是说有没有去维护这个学生的受教的权益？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再回过头来讨论。欢迎收看本周的大园仔报新闻。2015年因新屋大火意外殉职的六名消防员家属以及消防员工作权益促进会2月6号前往桃园市政府静坐陈情，因为监察院在去年10月公布纠正报告，指出市政府在案发中的三项疏失，包括指挥官调度失误，未确认滞留火场的消防员人数便撤退，未确保无线电通讯，引发家属和消促会数次前往市府要求对话。另一重点则是未来设立纪念碑的地点，同时也要求市长郑文灿再度公开致歉。虽然过程中一度与桃园市消防局起争执，傍晚直接与郑文灿通话后仍无法取得承诺，决定夜宿市政府。2月7号上午，郑文灿正式出面与陈情者协商，并和家属达成共识。冬天供电警戒，台电2月5号将核二厂2号机再启动计划送到原能会审查，引发环团强烈不满。
因为行政院长赖清德曾经表示重启核电是最后的手段，因此2月6号有多个环团组成的全国废核行动平台上午举行记者会，预告今年废核大游行如期在3月11号登场。平台同样质疑核二厂2号机机组老旧，状况连连，担心大修后再启动还是有安全风险，怒批民进党政府愚蠢。团团也前往台北地检署按铃控告赖清德涉犯公共危险罪，赖清德则首度回应表示，台电是依照正常程序提出核二二号机重启计划，他也重申重启核电机组不影响非核家园的目标。2月5号，货运及客运工会成员顶着冰冷的雨水到劳动部前抗议，劳动部预告汽车货运、公路客运业等38种行业纳入七休一松绑范畴。抗议者不满相关产业过劳泛滥，资方长期违法承袭，呼吁劳动部不应配合放宽压榨劳工。劳工代表说，原本有劳基法七休一规范，劳工不得连续工作超过6天，多少能起保护作用，但现在相关条例却在没有听取劳工声音的情况下又要松绑，根本是走回头路。劳动部则回应，目前草案还在预告期，会广纳各界意见来进行综合评估，预计3月份上路。至于目前收到多少赞成或反对的意见，还无法对外说明。欢迎回到灿烂时光会客室节目的现场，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在刚刚大园仔报新闻当中，我们看到的是这个桃园新屋大火这个事件有了一个比较明确的进展哦。在这个前一天的时候，这个新屋大火的这些相关的家属，他们其实到桃园市政府前面去静坐，希望能够去还原这个事件的真相，并且能够纪念，能够去新建这个纪念碑。在一开始的时候，其实郑文灿市长并没有太正面的回应，可是经过了一夜当这些消防员在开记者会的时候，这个郑市长呢其实也提出了一个比较善意的承诺，就是他愿意共同来新建这个纪念碑，然后同时也要去针对里头的文字上面怎么去写，来跟这个消防员跟家属来一起做讨论哦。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事件在大家努力当中有一点转换，那可是其实地点的设计的地点还是有一些细节还在做这个彼此之间的协商，我们希望这件事情能够尽快的往一个正面的发展。但是它不只是一个纪念碑的问题，这个件事情必须要更关注的是在整体台湾这个消防员或者整个公共服务业者的这个劳动条件哦。特别我们看到这个灾难频传的现在，这些消防员或者是这些救难人员的劳动条件，人力如果不足的话，其实对台湾整体的社会都是一个非常负面的影响哦。回到我们节目的现场，我们要继续来跟大家聊亚太创意学院的这个问题哦。在跟现场跟我们一起聊天的是亚太创意学院的资深老师黄老师，黄老师你好。嗯，你好。我们刚刚在上一段节目当中有提到说，其实当这个所谓的一胜保全进来之后，其实老师跟师生是充满了一些期待，可是其实都一一跳票。那当然也会可能会面临到一个现实的问题嘛，就是少子化的问题，或者生源不足的问题。这其实也不是在私立大学或是公立大学 也看到这种状况。那会不会其实他们会有心而无力呢？就他们想要去让他做好，可是其实我没有办法，因为我的招生是不足的。所以这一段时间下来，就是董事会，宜盛董事会他就用教育部的背书来说他要做学校的转型。嗯哼，所以他把一些他觉得不符合趋势的科系，他把他申请停招。嗯哼，那他说他要新增与他的物业连结，他的就是他的关系企业有连结的，他要新增物业管理系、公共管理系这些。那我就是等于说他要把学校转型，但是这个转型是转成变成是培养他自己员工的。对，他说要转型，要培养这相关专业的人才。嗯，我们老师也非常的认可。嗯，因为的确你当然要看科系的调整，看整个产业要做。技职院校本来就是要看产业适当的做科系的调整。那后来我们发现他先停招了，他也说得很好，他要转型，他要新增科系。那事实上我们看到他新增科系多么草率，他这些新增科系的计划，比如他的物业管理，这是一个专业专门的一个领域，他却叫
不同领域的系主任，来，你来帮我写新增科系计划，你来帮我写就是比如他叫儿家系的主任来写金属设计系的计划，就是完全跳脱不同领域的，这对我们来讲是老师来讲是很困难的事情。那我们也知道写计划送计划出去你要有筹备处吧，你要有像专业的师资，要有一个筹备，正式筹备的一个决心，他连圈地都没有，他就是叫不同领域老师写计划啊，送教育部，那事实上他另外一边是做了大规模的十九科系的停招，那等于是说你停招你要转型 OK，可是你停招了你没有新系出来，对，等于是说我们看到这好像是一个要不叫我们帮忙骗教育吗？所以新的系还没有出来，但是其他的已经停招了，就先停招，okay。 那这停招的科系里面有四五个科系是满招的科系，是科系招生非常好，这不合逻辑啊，等于是说就地方就业还是需要有这样的人才的一个科系，你还是把它停招了，你停招了之后你新的科系说要转型完全都是空的，所以教育部当然不会给你新设任何一个科系，那这些科系反而速度很快的被停招了，停招了之后他要求系主任跟老师要把学生转学，转走，那学生没有了，老师当然没课上了，就是顺势也把老师资遣安置，所以后来我们随着时间他所给我们的方向，他所说的跟他所做的，随着时间三个月一学期一学年这样下来，我们学校的学生原本有将近3000个学生，然后瞬间一年下来掉到剩下不到900个，他们都去哪里了？有被迫转学的，以教育部的公开网站，就是有统计的。教育部有帮忙媒合。教育部没有帮忙媒合转学啦，他、嗯、是这样子，因为这个是由学校，因为这个学校不是退场学校，他不会媒合。就是学生休退学是有记录的，在教育部的公开的资讯网站的记录，学生的休学退学将近500位。那我们这几年，我们还有在新北、桃园、台中开了广设学分班的课程，学分班的学生就是这样子，他在地先修学分，取得学分，修了一年的课程，他隔年要回到校本部来，来正式入学，来升学这样子。所以我们还有大规模的几百位三四百位的学生，因为就是他把学校停招了，然后他停招了科系，他甚至他的教学品质持续低落，他挹注资金进来，他把一笔钱放在学校，事实上他没有投入在教学品质上，学生的教学品质上，他又被教育部罚停招，但他本来就不想招了，等于是说你要办学，你把一笔钱放在学校，你钱放着，你没有投入到学生的教学，提升学生的那个就是教学品质上面，然后他的第二笔捐资款7500万，又自己拖延跳票，然后教育部 也发现不对劲，教育部就来公文先让你停招，那第一他把学生要求辅导转学，对，第二他在入主大概一学期之后又被教育部公开罚停招，学生像逃难一样，你不得不转了啊，这个董事会进来把我们愿意转学的先转学了，被迫转学的就看到你都停招了，我们 学分班的学生缴了一年的学费，修了一年的课程，然后完全 要重来，转到他想要去重新而来，但是转学并没有那么容易啊，他必须要可能他有兴趣，或者是甚至我们知道很多的这个技术学院大部分都是在地学生在读的嘛，你一转学这个学校不见他可能要到外县市，不是吗？所以为什么学生会说被迫转学，当学校要求系主任跟老师跟学生谈说要辅导转学的时候，是以学校要停招之后就不会太投入资源，所以为了学生你们的未来的就是三四年级有更好的资源条件，就是老师尽量帮你找更好的学校，这样的说法帮学校把学生辅导转学，那事实上我们在地的学生就像你说的，我们不想转学，对啊，那第一
连在协调会的时候，那个学校就说，那给你两个选择，第一转学，第二不然，因为他停招了全部的科系，日间部只有一个科系没有停招，叫做观光餐旅系，就是观餐系。嗯嗯，那等于说你修保系的、设计系的、茶叶系的这些同学，你不转学可以，那你转到这个科系。嗯哼，那同学还是觉得这不是我要的科系 啊，我还是要被迫转学。嗯，那也有学生说，那我们转学要转学考，那校方是不是要出考？对，要不要？就学生想的当然是比较现实的部分，嗯，就是第一，现阶段会遇到部分就转学考，嗯，然后他的交通什么的，嗯，学校也完全都没有办法去负责，嗯，他连这个最基本的就是协助都没有能够帮学生，嗯。那老师呢？后来我们老师也说，因为校方一直给老师的观念就是要转型，要转型，嗯，所以我们老师也觉得要转型，也许我这个科系也会关门。嗯嗯，那假设以资源以一个大方向来说，教育资源真的要往正面走的话，不符合趋势的课，我可能我自己要另外找工作了。可是我们并没有因为这样子在跟校方做任何的抗议。如果你要转型，你要办学，那就转型吧。嗯，那我们就转行，嗯，就是转到其他学校。可是后来发现完全没有，嗯，没有要转型，所以他图谋的是什么？嗯，校产。我们才发现，哇，原来16亿的校产，你说要转型，你只用1.5亿拿1.5亿，他的钱只是放个位置，嗯，换个位置放，嗯，他还是没有支付学生该有的，嗯，没有真的拿出来办学，嗯，所以我们就觉得这一段时间下来，真的越看越不对劲，嗯，学生也被转走了，那老师当然是后面，当然就是没课，嗯，那学生老师权益受损背后，我们的公共财，嗯，亚太是一个教育部有点接管，已经算是接管的学校了，嗯，就是不管教育部也自己说，不管是私校还是公立学校，就是受到国家补助的这些资源，就是属于公共财，嗯，尤其是教育事业。这其实我们在节目当中一直在谈嘛，就是私校它也是一种公共资源嘛，嗯，因为它是捐资，对，它是捐资，而且其实它也不是自己董事会捐资，它包括教育部的历年来的补助款、学生的这个学费，它本来就是一种公共，而且在整个转型的过程当中，土地取得的过程当中，事实上也是一种公共介入，嗯，它才有办法得到这样一个资产，嗯。可是我们看到在这个例子当中，你会发现这个学生的权益没有了，老师的权益也没有，嗯，但是那些画出来的大饼其实也没有了，嗯，那这就是一种所谓的把公共资源私有化的一个非常严重的历程，甚至还听说这个学校后来已经变成是他们在训练保全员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培训所了嘛，嗯，我们现在就是看到的就是他一边停招，嗯，把学生逼走，把老师大规模的逼退之外，然后他当然就说就是我们看到的，就是这几个月下来，他就是不断的，就是私用。所谓的私用，就是他把学校的场馆、设备，然后他把它当作员工保全训练中心，就是他台北的保全员工特别来到头份，嗯，苗栗，然后这样子做一个员工的一个训练营，嗯，好几场次的训练营，一场次就3天，嗯，那他使用的设备。这些设备都是来自缴补助款，比如这些教室设备，嗯，这些就是影音设备，然后场馆的维护那一些，这些都是来自教育部的缴补助款跟学生的收费，我们这样子今年这样累积下来的资源，嗯哼，然后他却免费来使用，哇，嗯，就是连一个租金也都没有付，嗯，我们甚至有租借办法，嗯，我们有租借办法，嗯，那我们其实老师这几年老师这一段时间来其实看到这些情形不公不义的情形，我们都有跟教育部投诉，比如我们写教育部信箱，嗯，教育部有教育部长信箱，就是他会要求老师有任何意见的时候，他会要求校方来回复，嗯，是校方回复说高永光校长同意他们免费使用场馆我们觉得这明明就是两个不同的，这就是公开的，就是来同意你，
就是当然校长他有背后的压力，你董事长的公司，我能不同意吗？你们投诉了那么多次，事实上也抗议了那么多次，但是你们今天下午还要再去教育部前面抗议，甚至要去进行协商，对教育部还有期待吗？教育部还有期待，这问的真好。或者是你们希望教育部好了，那要做什么嘛？当然我们有我们的诉求啦，我们对教育部其实是50%的期待啦，剩下 一半啦，因为就在我们师生发现状况有异的时候，在去年四月的时候，教育部其实有找我们进去做了解。嗯哼，我们有两位公益董事，两位教师代表，然后跟刚离开的校长，然后就是来了解，他想了解亚太到底发生什么事，怎么短短半年有这么多杂音出现。那当时学生还没有任何一个学生转学，只是说他停招了，他要求我们逼学生转学。然后最后整个会议谈完，教育部的技职司司长杨司长，他也觉得当然他以教育部的立场不能让这种情形 是出现，不能让情形恶化的。当时还在教育部 还在会议上允诺说一定会保障学生的受教权，一定会保障老师的权益。可是事实上去年四月到现在，学生六月开始转学，转休学到现在转走了将近700位。那你说我们对教育部有期待吗？我们要跟教育部说，老师不是争取老师的权益而已，学生的权益受损你要怎么来弥补？那校产公共财校产，教育部你说你未来有40-50所学校要退场，亚太第一间你的退场机制，你要把它就即使是少子化，亚太要退场也不能用这种退场的方式，让他就这样子，我们看到的就是土里财团，用贱价来把公共16亿的公共财用1.5亿来让给财团，他第一笔7500万进来之后，他就把整个公益董事全部换取代，用他们的集团的人来取代了。那我们对教育部还是有期待，我们要不断的喊话，我们还不只对教育部，我们要跟全国的民众，请大家来重视这个就是土地的问题。我想这不是亚太的问题，而是整个台湾社会的问题。那这不是一个私人企业的问题，它是一个公共资源的问题。在这样一个讨论当中，我们很清楚的看到亚太在某个程度上面事实上把这个公共资源给私有化，但是拥有公共资源的管理者教育部，那你在什么地方，你做了什么样的事情？而且更重要的一件事情，这我们一直在强调的一件事情，如果没有所谓的好的工作环境，他就不会有好的劳动条件，不会有好的劳动条件，他就不会有好的这种所谓的专业的表现。在职场是如此，在大学里面也是如此。当老师的工作权没有得到保障的时候，学生的受教权也是会受到非常严重的影响。我想这是一个整体社会的问题，它绝对不是一个单独亚太的问题。刚刚黄老师也讲得很清楚，就是我们也许对教育部的期待是很低，可是这是教育部应该要做的事情，请教育部要好好的做到。非常谢谢黄老师来跟我们接受我们访问，那我们希望这件事情可以有比较好的一些进展。我们下礼拜空中再会，拜拜。天空的眼泪洗过了世界，还来不及发现曾在手中的幸福消失不见，心中的黑暗掩盖了希望，忘记要相信生命的动力是源自梦，往前走继续的去梦想。